一切有为法，如梦幻泡影，如露亦如电，应作如是观。请掀开经本第九十九面，九十九面第五行，九十九面第五行，从注解第十一段看起。有实性故，而能立虚显实，一念相应，其功德已成就地业稀有之菩萨，有成佛之可能。就本经的教义，因为实性，前面说过，性心清净，则生实相。生实相，就是宗门里面所说的明心见性，心性现前，而能立虚现实。这一切虚妄的境界都舍离了，现实这个实就是大乘经上讲的一真法界，实是一真法界，虚当然就是实法界，不仅是六道离了，四圣法界也离了，这个是其如一真，所以他这个一念相应，相应就是与真如本性相应，这当然是第一稀有之菩萨。第一稀有之菩萨就是化身大师。前面讲啊，他立十法界如一真法界，十法界里面有佛，那佛也离了，不错，佛也离了。佛怎么可以离呢？诸位要想，一真法界里面的佛不是真佛，是相似即佛，天台家讲六级，名字级，像我们现在就在名字位中，有名无实，在高一个层次的叫观行即佛，观行是真正在修，是真修啊，这观行位
虽然没有正果，它是真修。那么稍稍有了一些功夫了，也能够证得果位了，证得菩萨的果位、佛的果位，相似的菩萨、相似的佛，像天台家所说的，藏教的佛、通教的佛都没见性，相似位。别教的佛呢，见性。别教佛住一真法界，原教在一真法界，所以他就立虚立藏教佛、通教佛，这两个是虚，不是实。那么地业稀有之菩萨呢，就是原教初住以上，别教初地以上，就叫地业稀有菩萨，因为他们破一品无明，证一分法身，有成佛之可能。这是华严上讲的四十一位法身大士啊，是指他们。那么从净宗来说，这一念相应呢，是要与阿弥陀佛的本愿相应，是要与净宗的三资粮相应。三资粮就是信愿行。信愿行呢，一即是三，三即是一，那就相应了。信了没愿没行，不相应，不相应。我有愿呢，我也不肯念佛，也不相应。念佛人呢，也不想往生，这也不相应。是啊，必须是一念之中啊，信愿行通通具足，就相应。这样的人呢，决定往生。生到西方极乐世界，就是第一稀有之菩萨了，比前面讲的那个第一稀有还要来得稀有。为什么呢？前面这个第一稀有的标准呢，是破一品无明，证一分法身呐，只是原教初住，别教初地的位置而已啊。而往生西方极乐世界的人，我们从无量寿经四十八愿以及经文里面都可以看到，即使下下品往生的人生到极乐世界，蒙阿弥陀佛本愿威神的加持，立刻就把你这个地位呀提升到阿惟越致菩萨。阿惟越致七地以上啊，那一般的菩萨怎么能比啊？这个真叫顿超啊，一下就超越了，超到七地以上去了，所以更是稀有了。不但说有成佛之可能呢，很快就成佛了，所以这个法门叫当生成就的佛法。就在我们这一生当中啊，圆满成佛。
有一些同修啊，听到这个话了，很感慨地说：“哎呀，往生恐怕很难呐。”我们在《净土经论》里面读了很多，知道这个事实真相，往生的确不难。这个事出世间法里头，最容易的事情，无过于往生极乐世界，没有比这个再容易了。一点都不难呐！怎么说不难呢？只要你真信嘛，你相信西方极乐世界真有，相信真有阿弥陀佛，相信我一心持名，佛就来接引。只要你能够具备这个条件，就成功了。什么时候往生呢？想什么时候去就什么时候去，你看看多自在呀！不一定要等寿命终了啊，随时都可以去。去的方法一定要依照佛在经典上讲的这些道理方法认真去做啊！古德常常勉励人呢，一句话很重要，老实念。老实念的人呢，没有一个不成就，凡是不成就的人，你仔细去研究他的原因呢，没有别的，就是不老实。什么叫不老实呢？念佛里头夹杂就不老实。念佛间断也不老实。念佛了，不能夹杂，不能间断。大势至菩萨教给我们净念相继啊，这样的人啊，决定往生，而且往生的非常自在啊，人人可以做得到啊。再看底下这一小段，信为入道之门，学佛必当守具信心，此经全部是以生信开解进修成正，明其意趣。姜维农居士，这是一生研究金刚般若，他对于全经的章法脉络的看法了，是遵守金刚经的心眼素，在古大德科判本经心眼疏确实有他独到之处。古德当中还没有看过其他人是这个判法的。他说心眼呢，这个确实有这么一点意思。这个心是新旧的心啊，眼睛的眼呢，金刚经心眼疏。
他将本经的正宗分呢分成四大段，这个四大段是信解行证，与清凉大师判华严，一格模式，一样的模式。我们这个本子后面有扩判，有表解，注意一看就很清楚，信解行证的四大段，就是此地讲的身心开解进修成正，性摆在第一位，所以性为入道之门。我们学佛功夫不得力，念佛不但没得一心，功夫成片都没得到，参禅不能得力，不能开悟，言教不能大开圆解，毛病在哪里？就在不信啊！不要以为没有我信佛了，我都皈依了，我都出家受了戒了，那是形式，不见得是真的。我记得我过去出家受戒，受了戒之后，当然第一桩事情要去看老师，到台中去见李老师。李老师跟我一见面，第一句话就告诉我：“你要信佛啊！”我那个时候学佛已经七年了，好像讲经也讲了好几年了。出了家受了戒，见面第一句话，你要信佛，我都愣住了。然后李老师给我解释，我才恍然大悟啊。信不是说嘴里头说信的，那叫信啊。信了就要做到，没做到就没信啊。他那个信的标准呢，是在这个地方。譬如《金刚经》上教给我们，空有两边不住，应无所住，二心不失。我们是不是空有两边都离开了？如果还是有分别有执着，这《金刚经》确实没信啊，没信。说实在话，你也没懂。你不要说以为我《金刚经》我研究不少年了，看了许多的这个大德的著子了，我很懂啊，我也能讲啊，讲得天花乱坠呀。说实在话呢，你还是不解。真正解了啊，没有不肯干的。过去孙中山先生提倡的知难行易的学说，用在学佛非常恰当。佛法的确知难行易，你看看行，以我们净土宗来说，临命终时一念十念呢都能往生，你看多容易。你要把净宗这个道理理论搞清楚，这经上说了，等觉菩萨都办不到啊！这是如来果地上的境界，大菩萨们
如果不得诸佛如来威神加持，他没有办法理解的。往生不退就成佛了，可见得修行成佛不难啊。释迦牟尼佛用49年的时间为我们讲经说法，苦口婆心的在教导，干什么呢？解呀，解难呐。那不解他不肯行啊！啊，49年的时间都在讲解，啊，可见的是知难，行不难。啊，我们行不到，就是知得不够透彻，依旧啊迷恋六道里面的五欲六尘，你对这个东西还是迷恋的，你没有肯放下。啊，虽然听说了，佛在经上讲啊，这个经上讲，凡所有相，皆是虚妄，一切有为法，如梦幻泡影，听得很熟啊，也会说啊，也会讲给别人听啊，就是做不到。样样事情还当真，样样事情还执着，哪一桩事情你放下了？这个原因呢，就是你虽然知，你知得不够透彻。不够透彻的那个知，不管用。这是劳累世尊说法49年，啊，他说了49年了。我们用49年，能不能真的醒悟过来，真的明白过来呢？很难说。知得不够透彻，如何能信？有能性的，这个能性佛在经上说了，不是没有原因的，过去生中生生世世无量劫所累积的善根，他这个善根要成熟了，对于佛的话了，他相信，他不怀疑啊，所以许许多多不认识字的人，对于佛法一窍不通之人，教他念佛，他就死心塌地的去念，念没多久啊，他能坐着往生，站着往生，欲知时至也不生病。这个事实我们现在明白了，佛在大经上讲清楚了，累世善根福德的成熟，所以他不需要解，他能信，信了他就真干了，心里面除了阿弥陀佛之外别无二念，他就成功了。念佛人心里面还有妄想杂念，这个心不成，这是妄心，那个念佛就很难在这一生当中往生，这样念佛
只是跟西方极乐世界阿弥陀佛借一个善缘而已。哪一生哪一劫再遇到了，你真的能放下万缘了，没有杂念了，一心专念了，那么你那一生呢就成就了啊，那一生呢才能往生。所以这个性质关键就大啊，我们这一生当中能不能成就啊，全在这个字。我们在一生当中，尤其现在修学的环境不好啊，善知识难遇，好的同参道友也难遇，恶缘特别多，解就难，太难太难了。唯一的方法，要把我们叙事的那个善根引发出来。这个引发是我专心，我不怀疑，那就有成就的可能。这是从叙事善根里面建立清净信心。佛讲的话绝对是真实的，绝非妄语。信心到清净的时候啊，自然就开智慧了。那个经啊，自自然然读了都会懂。为什么懂呢？你心清净了。清净心呢，感应道交，不可思议啊！我们今天说老实话，再好的老师，诸佛如来到我们面前亲自指点我们，我们也没有办法开悟。原因在哪里？心不清净，妄想太多，分别太多，执着太多，佛来指点你帮助你也没用处。这些都是事实真相，我们必须要明了。然后进修成正，明其意趣，《金刚经》的义理趣相，不外这四分呐。故无人闻得此经，对经中所说之如何生信，如何开解，如何进修，如何成人，这个成人就是真人。简单的讲讲无生法人如何成就无生法人，首当夜夜信入之，然后方为实性乃能开解修真也。这一段依旧是强调信心，如果没有信心，本经皆行正三分，皆不得其门而入，那就非常可惜啊。古德常常教给我们，什么人是世间最有福报的人呢？
信佛之人是世间最有福报之人呐、信佛这个人呢，必定能依照佛的教诲去修行，一定能够断恶修善，一定能够修行正果，这是功德了。这就是古人所讲的带得去的呀，这是真实的福德。当知以即一切，一切即矣。这一句经文是《华严经》上说的，刮胡里头是个小猪，疑是任疑，非是专疑。这就解释那个疑即一切，一切即疑，那个疑是任疑，不是专疑。如果专疑就错了。佛法是平等法了，如果专一的话就不平等了是任意。华严名此意，故曰信解行正言之。若以心为主，则一切皆归心；若以解为主，则一切皆归解。如可类推呀、主办之主也是任意而非独意。这一段意思很深，必须要加以说明。依佛经而论，如果我们专攻金刚经，金刚经在一切经当中第一，一切经都是金刚经的注解。如果我们学无量寿经，无量寿经在一切经当中第一，金刚经也是无量寿经的注解。所以这个疑是任疑，不是专疑，不是独疑哪一个法门独大，没有这个意思。佛法告诉我，法门无量无边呐，殊途同归呀。法门平等，无有高下，所以说疑是任疑。因为疑，你才能专呐，专就能成就。这个意思就是告诉我，法门虽然多，你要专疑，你才有成就。你同时学几个法门，那你决定不能成就了。这个大乘经读得多一点的也许诸位知道，我举出一个例子龙树菩萨，这很了不起了
在我们中国大臣霸宗共祖，他在没有遇到大龙菩萨之前，通达世出世间一切典籍，他都读经了，读经了，通达了，是不是真通呢？没有，他只是通字文字，通表面。佛法里面讲通啊，是通自性啊，他没有见性啊，所以还功高我慢呢，还自以为了不起呀，这就是过失。读再多的东西，你只通表面，通文字，不能通自性。可是如果你是一门深入呢，通自性。如果通自性，明心见性的，那的确世出世间一切法门没有一样不通达。所以龙树我们讲未遇大龙菩萨以前那个境界，要跟我们中国六祖比一比，差远了，六祖比他高的太多了。六祖也不认识字，也没有念过书，一部经也没念，你一念什么经他都懂啊。法达禅师念了十年法华经不懂意思啊，向六祖请教，六祖说你念给我听啊。法华经二十八品的，念到第二品方便品，六祖听了，好了，不要再念了，后面都知道了，不要再念了，就讲《法华经》这个意思给他听，他一听就开悟，就明心见性。哪里有龙树菩萨那么傲慢啊？这世间人念书啊，说真话了，这我在国内外都听到的，有很多父母啊。父母没有受到好教育，但是全心全力培养儿女，儿女读书读得不错，大学毕业了，拿到硕士学位、博士学位了，转过头来瞧不起自己父母，这父母寒心啊！许多场合不愿意带父母去，觉得父母程度太低了，不好意思见人，叫大不孝啊！这个就是什么呢？书念多了，那个眼睛慢慢慢慢念到头顶上去了。这连父母都瞧不起了。这不念书还好，还老实，还很谦虚，对人还很恭敬，越念越傲慢。傲慢是烦恼啊，读得越多是烦恼越长，这不是佛法了。佛法真正通达的时候，那个人啊和睦谦虚啊。你们在经上看哪一尊佛有傲慢，哪一尊菩萨有傲慢？没有啊。凡是功高我慢的不通啊，念得再多也不通啊。这个不通主要就是不通自性，没见性啊。所以他念那么多书，他得的结果是什么呢？得的是清凉大师讲得好，正长邪见啊。真的果然没错，他要不正长邪见，他怎么会功高我慢？增长邪见啊，这才知道古大德为什么教界学人一门深入啊，一门深入
不会犯这个毛病啊。在华严经上，善财童子给我们做了一个好榜样啊，我们明白这个道理，心就定了，以及一切，任何一部经都是一切经，你只通达了，一切经都通达了啊。六祖慧能大师没错，他就是听《金刚经》开悟的，《金刚经》是一部经啊。实际上，五祖忍和尚给他讲《金刚经》，只讲了四分之一，没讲完呢。讲到应无所住而生其心，他就彻底明了了，大彻大悟，后头不必讲了。这一部经明了，就是一切经都明了了。不但佛法明了了，世间法也明了了。为什么？事出世间法都从自性里头流露出来的。你把源头找到了吗？哪有不知道的道理？那根本找到了吗？好像一棵大树，树叶不知道树枝，树枝知道树叶，一根树枝上有许多树叶，小枝不知道大枝，大枝知道小枝，一个大枝里面有许多小枝，如果找到根本的，就全部都知道了嘛。自性是根本啊，事出世间一切法都是从这个根本出生的，所以会学的学什么？找这个根本，根本就是自性，就是真心啊。经中讲的一心清净心，那就是根本啊。根本怎么修呢？要专一就修了，就修得了。所以专精两个字啊，佛菩萨劝我们，祖师大德劝我们，我们就是不肯干的，一定要搞了，搞砸了啊。这个过失啊，在我们自己啊，不在善知识啊。所以晓得一是任意啊。后面讲的主办啊，《华严经》上讲主办圆融，如果是以释迦牟尼佛为主，释迦牟尼佛第一，所有一切诸佛都在释迦牟尼佛底下，一佛出世，千佛拥护啊！像我们这个讲堂，这个位置是主席啊，释迦牟尼佛坐在此地，阿弥陀佛、毗卢遮那都坐旁边，都两边坐啊。阿弥陀佛为主，那释迦牟尼佛也坐在旁边的，所以这个主啊，不是很多个，不也不是专一，不是独一，任意啊。不但佛为主啊，有不少法门里面以菩萨为主。像密宗里面所讲的本尊，本尊就是主，以观音菩萨为主，诸佛如来啊都要摆在观音菩萨旁边
这才显示出佛法真平等。这不是讲真平等啊，主不是哪一个人当的，任何一个人都可以当啊。一个主，其他通通是伴。那么此地呢，是给我们讲信戒行证，以信为主，戒行证都归信。没戒之前是勉强的信啊，我们没有理解之前呢，我们对老师的信是尊重老师的人格，敬仰他。敬重他，我们信他的话了。没解。结了以后啊，叫正信，有理论依据了。换一句话说，没结之前呢，我们一般讲那人格担保啊，那佛菩萨是好人，绝对不是坏人啊，那决定是善人呢，不是恶人呐，他的话我们怎能不信呢？所以这个信啊，叫强信。实在讲是个勉强的信，可是并不是没有条件，是有条件的，老师的人格值得我们尊敬，他的品德，他的学问，值得我们尊敬，我们凭这个信他，道理通达了，就正心了，我们这个佛教里头常讲，正信呢，佛教徒。正信佛教徒是明理的，你这个信佛不是对某一个人尊敬的，不是对佛菩萨，是真正通达道理。那个信心从这儿建立的，从解上建立的。如果从行上建立的，行是我们在日常生活当中把这个理证明了，那就真信了，比那个正信呢还要深一层，正信是只有理论呢，还没有通过试验呢，这是经过试验的。证明这个道理确实没错，所以这个信呢，真信。如果到正的阶段，那是圆满的究竟性了。你看，用一个信就全部都归到信。如果用解呢，信行证都归入解。每一节之前我相信，比如金刚经，我对金刚经相信它，什么意思我还不懂，因为我信，所以我发心去学它，这个信就归结了，结了之后啊，我照这个去做，从做的当中啊，把结证明了，证实这行信呐，到最后圆满，我证了这个行解，到最后是正解。
说这三桩事情啊就够了，其他不必说了，以此类推，事出世间万事万物一即一切，一切即一啊。无论是学佛，无论是在世间求学也好，办事也好，生活也好，你要能够掌握到一，你没有不成功的，你没有不快乐的，你没有不幸福的啊。你要是搞多了搞杂了，纵然你有一点成就啊，你会生活得很辛苦啊，生活得很劳累呀。世法尚且如此，佛法也不例外呀。我常常勉励一些年轻人，30年前，我教学生就常常勉励，但是没有一个肯相信，没有一个肯听。哦，我才想到李老师讲啊，这个师资之道难啊，一个学生要找一个好老师不容易，一个老师要找一个学生也不容易啊，到哪里去找一个100%听话的学生呢？找不到了啊。现在人就是听假不听真的，真就是一呀，假就是多啊！啊，我要告诉人，哎，你要多学，样样都要看啊，样样都要听啊，都要懂啊。我从来不这样告诉人啊，为什么呢？现在骗他的欢喜啊，到将来他堕落了以后再碰到，恨死你了！你那个时候为什么不告诉我？你为什么指出我这条路来？他现在不懂啊，到那个时候他知道了啊。所以我清楚啊，啊，到他后悔的那一天，他碰到了，哎，我很后悔没有听你的话，这个好啊，不至于啊，他来责怪我。我是跟你讲了，你不听吗？没什么法子了，啊，那个就没有法子。专精一门深入，无论是解门，无论是行门，啊，最可贵的就是一啊。所以宗门有一句话说：“识得一，万事毕。”你真正认识一啊，什么事都没有了啊。这一句话说得很好。所以以后我们再看华严啊，或者再看到其他的这个典籍里面引用华严经上这一句话啊，一即一切，一切即一，意思我们明白了。文法当深会其用意之所在，若执着名也，死在句下。为学佛之大忌，亦非圆融无碍之佛法也。这个几段，实在讲呢，对我们初学是最宝贵的开导。
我们必须要遵守的原则。听经、看经，这个文法里头包含着两种。我们看经，我们听讲，一定要深深体会呀，用意之所在。那你就会听了。古人所谓的是耳听，心听、神听不一样啊。这是形容领会的深度不晓得。耳听啊，这最浅的了；心听就深了，神听就更深了。要能体会，那个不会听的人，就是下面所讲的执着名也，死在句下。这是学佛最大的忌讳呀！这样听经，佛法的意趣，他决定体会不到。我记得过去，好像在这个地方也曾经讲过。我年轻的时候跟李老师学教，李老师的方式是讲小咒，我们今天晚上听他讲经，明天晚上我们就复讲，把他今天晚上讲的东西要重复讲出来。因此在听经的时候呢，那当然我们会记笔记，那个时候的讲堂也像这样的，我坐在第一排第一个位置，老师看得很清楚，他老人家下了座了，在休息室休息的时候又把我找过去，我去见他，他就问我，你听经的时候是不是在写笔记啊？我说是的呀。他说你写这个干什么？我说帮助记忆免得忘掉啊，帮助复讲啊。他摇摇头，他说你这个记的东西没有用处啊，你费这么多时间去写，写到那么多，到明年你的境界提升了，完全用不上。我想想是蛮有道理，所以他叫我不要记笔记，全部精神呢，灌注听他讲。他告诉我，他是会听的人，听教理。就是此地讲了，深会其用意之所在，这句话说的笼统，李老师分层次，会听的听教理，听理论，理通了之后，所有佛法都通了。所以我们想到六祖慧能大师听《金刚经》啊，他听的是教理。所以他全部贯通，那不是普通人呐！李老师讲了，那当然你做不到啊，我确实是做不到吧。做不到，应当求其次。这其次是什么呢？叫义。你要能听这个，
听得教义呀，虽然不能全部贯通啊，能通一小部分。啊，你比如在中国佛教十个宗派，每一个宗里头的教义，你能够通达教义呀，就能通达一宗。通达教理呀，是通达全部的佛法。万万不能记笔记呀。我讲一句你记一句，那都变成死东西了。你将来上台讲经一定要拿笔记，离开笔记，那笔记上漏掉一句，这一句没听清楚，那怎么行呢？那不可以的呀。啊，不能在讲台上我这一句漏掉了，不会讲了，这个不可以的。啊，所以他教我们学东西，学活的，不要学死的。这个当然是有困难的啊，这也不是一个容易事情啊。我遵守他老人家的教诲呀，我在台中十年呢，我的笔记本只有两本，每一本里头啊，大概写一半都不到。啊，我十年呢，用了两个薄薄的笔记本子，啊，总共大概我所写的没有超过五十页，十年。他教给我的方法了，这个方法真好啊，真是妙极了啊！他叫我学活的，不要学死的啊！这个地方就是这个意思啊，所以要能够体会到他真正的意思，就像开经偈上讲：“愿解如来真实义。”义呢，义在言外。啊，读经呢，意在字外啊。啊，般若在《金刚般若经》的字外面，那个字里头找不到般若啊，没有般若啊。啊，所以会看经的，他看这个字外的那个意思；会听经的，听言外之音。那就会有受用，啊，你就真会听了，啊，所以这个最怕的是执着名言，名是名相，啊，名词术语，言是言说，名言记录下来就是文字，啊，所以底下讲死在。具象啊，那叫读死书啊，这个读死书啊，这个世间人讲啊叫书呆子啊，用这个方法来读佛经啊，就变成佛呆子了真有佛呆子，你问他佛法，他样样都懂，他懂得很多，一看他就是呆来呆去的，他不会用，啊，他没有办法把他所学的东西啊应用在生活上，他不会，啊，他记得很多，啊，这个就是儒家所讲的记问之学，啊，他记得多，啊，没用处，啊，不知道怎么用法。所以佛法要记住，佛法是圆融无碍，啊，那是真的佛法，大乘佛法，啊，华严经的境界，离世无碍，世事无碍，这才能入得进去啊！死在句下的人是永远没指望。他入不了这个境界。信皆行正四字，无疑不关紧要。啊，这四个字样样都重要。而信皆尤为最要也。啊，信皆是最重要的。啊，
因为你不能解，你就不能行。啊，你比如我们常常讲，啊，这个经上讲的实在讲，就是叫我们放下了。放下是行啊，为什么放不下呢？不明放下的道理。放下的这个道理是看破，也就是说，你看不破，所以你放不下。这个一定道理吗？真正看破了，那个放下不要人说啊，自然就放下了。啊，他再也不会执着啊。啊，所以一切妄想分别执着的根源，就是对于事实真相没看清楚。啊，这个看破是看清楚，看明白了。啊，对于宇宙人生的真相不明白，不了解，啊，所以才有妄想分别执着。啊，因此信解是入门，信解最重要。啊，真正解了之后，没有不肯行的；真正肯行，没有不正果的。大论卷五十人，这个般若经上所说的大论，如果不特别指出来，那就是大智度论，属于般若部的。那么在法相里面，如果讲大论，那一定是于切斯地论。啊，他不标名字，只说一个大论，一定指的是这个大智度论。啊，大智度论有100卷，啊，这是第50卷里面有这一段文：于无生灭诸法实相中，信受通达，无碍不退，名无生人。无生法人，这个名词一般学佛的人都知道啊，因为我们这个扩诵本回向记里都有啊，花开见佛悟无生呐，啊，都念得很熟啊。什么叫无生人？能讲得出来的人不多啊。啊，这个是大智度论对于无生人的解释。于无生灭诸法实相中。诸法实相确实没有生灭，啊，实相是真相啊。我们今天看到一切相有生有灭，动物有生老病死，植物有生住异灭，矿物有成住坏空，这个都是生灭相啊。佛在经上也常讲啊，佛这个说法是方便说，是随顺众生说。我们知道，佛说法它的大原则是以二谛说法，这个二谛就是真谛、俗谛。真谛是佛自己的境界，完全讲真实；俗谛是随着是众生的境界，所以俗谛我们好懂，啊，是我们的常识，我们能理解。真谛往往我们无法接受，不能理解。啊，
我们没见到，从来也没听到。除佛之外，过去也没人曾经这种说法。这个是佛说法的原则。那么这一句里面呢，是以真谛而说的，如来的境界，像楞严经上所说的，如来与大菩萨，就是化身大士，他们的境界，他们所见到的一切法不生不灭，跟我们所见到的完全相反。这个才叫的一切法的实相。一切法的实相，我们在前面也曾经报告过几次。佛在经上跟我们说，十法界的现象，所以一弹指有六十刹那，一刹那有九百生灭了。那个生灭的时间是在这极短极短，就看不出生灭了。所以说不生不灭。而我们感到这个生灭是一个相续相，连续的相啊，它就变成生灭了。譬如我们看电影，用电影的比喻好懂。我们在电影那个荧幕上看的这个画面是生灭相，是生灭相续相，这个大家晓得。那个放映机那个镜头一开，一张底片呢放出来了，马上关起来，再打开第二张片子换进去了。我们因为它速度很快，我们在画面上看到一个动画，它有动作的了。我们反复看到这个，所以是万法无常啊，生灭相啊。诸佛菩萨看到呢，他看到底片了。那个底片一卷拿出来，不生不灭，没有生灭相啊。他看到是底片呢，底片是实相啊，是真相啊。我们看到荧幕上幻象啊，不是真的啊。诸位从这个比喻里面，你细细去体会。但是我们现在的电影啊，是一秒钟那个镜头开24次，一秒钟开24次。如果照佛在经上跟我们讲的这个比喻，这一弹指60刹那900生灭，那是一秒钟2,108,000次。你说那个速度多快？2,108,000次啊！这真的，你了解之后真的是没有生灭，你看到底片了，不生不灭。那么佛跟你说的这个事实真相啊，你相信？你接受？我们现在也相信，也接受。佛讲的，我们相信了，我们接受了。我们是不是证无生法忍呢？没证呢。为什么没证呢？我们没有通达了。达是达到这个境界，我们只是听佛这样说，相信佛的话，佛讲的一定是真的，想想也蛮有道理，用科学的理论呢能够想得通，也就是说不违背科学的逻辑，能够讲得通的。可是毕竟我们没有能够证得，
所以我们现在没有通达了。果然信受通达，无碍不退。这个不退是信心不退。通达，他证明了，他入了这个境界。佛亲眼看到这个境界，他也亲眼看到了，看到什么？看到阿赖耶识的活动状况。这是阿赖耶三细相里面的事情。无明不觉生三细，是这个境界。那佛在经上告诉我们，什么人才能够见到阿赖耶的三细相？佛说八地菩萨。八地叫不动地，七地是远行地，八地是不动地。八地菩萨见到他见到跟佛所见到的完全相同，所以佛说的他毫无怀疑了，完全接受了。这样的菩萨才叫做正无生忍菩萨。我们常讲无生法忍呐，正无生法忍的菩萨。大论七十三云，得无生法忍菩萨，是名阿毗跋致。这个好啊，实在是好啊，给我们证明了啊，这弥陀经无量寿经上给我们讲的那个往生的状况啊，我们一生到西方极乐世界，你看看，就是八地菩萨了。所以这个法门叫难信之法。通常，这是佛在经上说的，凡夫要以无量劫才能够修满实性的，实性菩萨退转了，退得很快，退的幅度很大，他会退呀，无量劫才成功，才实性心满。实性心满之后，那就不退了，位不退了，行不退了，念不退了，正三不退。从正三不退这一天起，好吧，那个时间就可以算得出来了，不像前面你进进退退，哪怎么能算法呢？没法子计算呢。实性心满，正三不退，这个讲的是圆教啊，三不退呀，就可以算了。那从这个时候起，修行成佛，三大阿僧祇劫。三大阿僧祇劫不是普通讲的，要是普通的那种说法，说只要有修行的话，就算的话，我们每一个人早都成佛了，那还在这个地方干这些事情吗？你看经上佛给我们讲的，等于给我们受记的，我们过去生中这个修学已经经历无量劫了，
曾经供养无量无边诸佛如来啊，这都是无量寿经上讲的，这个金刚经上也是这么说啊。要不是累劫的善根，无量劫的善根，今天你怎么可能在这里做两个钟点呢？你看居士林隔壁的那些邻居他都不来啊。所以你要晓得，你能够在那坐上两个钟点是无量劫的善根呐，谈何容易啊！这一定是要证得圆教初住，就是证三不退啊，证三不退了，这个时候开始算起三大二僧祇劫。第一个二僧祇劫修满三贤位，摄住、摄行、摄回向。第二个阿僧祇劫修七个位次，从初地到七地，两个阿僧祇劫满了。第三个阿僧祇劫修三个位次，八地、九地、十地。你看看无生法忍的菩萨八地啊，两个阿僧祇劫满了，入第三个阿僧祇劫了，在八地菩萨证无生忍，无生法忍。那么《人王经》上讲法呢，在七八九地啊，《人王经》佛把它把无生法忍分作三品，下品七地菩萨，中品八地，上品九地，那么到十地呢，就不叫这个无生人了，叫极灭人，比无生人呢又提升了一级了，叫极灭人，法云地的菩萨下品，等觉是中品，佛真的是上品，极灭人。故因初住证者是分证的，八地等证者是圆证。我们讲初住，这是把这个标准的放低，不要定的这么严格。严格的标准是八地。这个要放宽了讲呢，初住啊也证得少分了，所以叫分证。这个八地是圆证，无生法忍证到圆满了，是这个意思。观经疏曰：无生忍是初地初住，这是佛在《观无量寿经》上所说的。地住并说，可见别出地圆出住，见地相等啊！这个经上讲的都一样啊。又可见呢，见地不圆者，彼之登地乃圆，是以十地菩萨十宗不离念佛也。正因为如此，所以我们对于学佛的同学们，他不相信净土法门，他学其他的宗派法门，我们对他们呢要尊重。要礼敬，为什么呢？他不明了啊，我们明了。第一
稀有啊，就是无生人的菩萨啊，这个才真正是地狱稀有。他现在不肯念佛，无论他修什么法门，我们尊敬他，我们勉励他，劝他一门深入，专精修学，他会有成就的。不过他的路啊遥远，时间很长，他们的果报最后都是花葬时间。证得原教初住、别教初地，都入了华藏世界。那么在华藏世界，修满一个阿僧祇劫，到第二个阿僧祇劫，他在华藏世界就证得原教初地菩萨，就登地了。登地之后啊，他一定会遇到文殊普贤，普贤菩萨一定十大愿望导归极乐，所以到最后极乐世界我们再见面。我们在极乐世界也资格很老大哥了，是不是？你看他绕好大一圈，哎呀，到这个时候才来啊，是不是？这是真的，我们马上就到了。他要绕好大一个圈，啊，真的要绕无量劫才绕到西方极乐世界。啊，我们很清楚、很明白，讲给他听，他不相信啊，他还要骂人，是不是啊？所以就干脆不讲了啊。你那个法门很好，你好好的去修吧，好，再看底下经文。世尊，是实相者，则是非相。是故如来说明实相。此节经文是解释实相，以及何以名为实相之意。这个小题目是课题啊，课题上明实相，明是说明啊，说明什么是实相啊，解释实相，为什么叫它做实相啊，为什么起这个名字。是实相则非实相，这才把实相真的说出来。要不用这种巧妙的说法，实相说不出来呀。实相是空有两边都不住啊，你说了一个就落实了，就落在一边了啊，两边不住啊，你从这个里面就体会。所以实相不在文字里头啊，你要在文字里去找那就错了，文字里头没有啊。正是说明其所说的是性，而不是说相，假名为实相啊，实相真如本性。佛在一切经里面把这桩事情设了几十个名字，那么也许有人要问，这一桩事情立一个名字就可以了，
为什么要立那么多名字呢？南洋的同学都知道，弘一法师啊，这个本灵啊，还有弘一大师的字题的字啊，在客厅里面挂着一副对联。弘一大师常常写字送给人，他后面提的名字啊不一定啊，随时想个什么名字就提个什么名字，所以后人把他这个所写的字提的名字通通收集起来，大概有七八十种名字，这七八十种名都是他的啊。他为什么用这么多名字呢？就跟此地一样，不要执着名字相，哎，知道啊，是这个人就行了，他叫什么名字都可以，何必要执着呢？执着就错了，破执着啊！佛对于一桩事情用许许多多法相名词，就是叫我们破执着的，不要执着名字相啊，不要执着言说相。要懂他的意思啊，要体会他的意思，那就对了。这是说法的善巧啊，哎，这个是他的高妙之处啊啊。所以我们要懂啊，说性也不能执着性啊，说真心也不能执着真心，说真如也不必执着真如。总而言之，晓得哦，他所说的是一切万法的体性啊。现在哲学名词里面所说的一切万法的本体，是讲这个东西。所有一切万法都是从它变现出来的啊，说的是这个东西。那为什么讲个是相呢？因为佛既然说相，意味性不同，相之虚妄啊，相是虚妄，相是刹那不住的啊，所以它是虚妄的。但是性啊，跟相不一样，性是真实的，它不是虚妄的。性是能变，相是所变啊，能变的只有一个啊，它本身不会变，变出来这个虚妄相千变万化，刹那不住啊啊。说实相的意思就是区别跟一切幻象不一样，这个生灭的幻象啊不相同啊，所以叫它做实相啊。所以我们看到实相这个名称呢，就晓得它是从体性那一边说的，不是从现象说的。须知佛经中一言一名，无不善巧啊，能使人呢借此名言，可以从此面大彼面，不知取着一面会读经的人，会听经的人，他所体会的的确不一样。从前李老师常常啊教我们呐，学佛的人头脑啊，他比喻啊，要像啊水晶琉璃球啊，
透明的、圆圆的，那个学佛才管用啊。那个四四方方的木头头脑没用处啊，转都转不动的。那学佛一定就学呆了。学佛要活泼，要灵巧，啊，你这个看经闻法才能体会到里头的妙意呀。啊，那个的确叫意在言外呀。佛句句话，每用一个名词，都可以说是启发我们的悟性。那么我们为什么不悟呢？那就是李老师讲的，我们用四方木头脑子来学佛，那就不能悟了。这个比喻就是分别执着，我们亏吃在这个地方。分别执着，具体显现的呢，就是我们一般讲的成见。他先有个成见，这个东西麻烦了。换一句话说，他已经有个标准，已经有个框框在那个地方，你不合适的，他不接受，这个就没有法子了。所以为什么叫你听经啊？听经是如此，看经也是如此啊。不但听经看经是如此，你在生活上、在工作上一切活动里面都要懂得这个道理，立言说相，立名字相，立心缘相。立心缘相就是决定没有成见，心地干干净净的，一尘不染来接受，这个才能够触动悟门啊，让你真的开解领悟啊。一有成见就不行了啊，特别是大乘佛法最忌讳的就是这一点啊，万万不可以有成见。所以说是闻一知十，举一反三啊，那你就得受用了啊。所以说可以从这一面呢体会到那一面，这就不着相，透彻了。中国的文字这个过去我在此地也曾经讲过几次，是充满了智慧的符号，这是世界上任何国家民族他们用的文字都比不上中国文字啊。这个符号里头啊含着有很深的意思啊，比如我们前面所讲的，这是上一次跟你讲的啊，想，你看一想，心里头就有个相，你看我们那个想字，心上有个相啊，一想就有相啊，思就有界限了，就有分别了。又有分别，你心里头就划界限了。所以这是文字里面充满了智慧呀。你看到这个符号啊，会觉悟啊。早年我在台北讲经，有一个同修啊，是常常啊到我的讲堂来的啊，
听了不少年。以后啊，他的工作转到台中去了。大概到台中啊，遇到一个女孩子，他有意思结婚，写一封信给我，问我好不好。我回他一个字，我写了个明信片寄给他，就写了个婚字。你们想想那个婚字是什么意思？见到女人头就昏了。我写了一个大字寄给他，他就不结婚了，一直到现在没结婚。其实啊，我并不是叫他不结婚的，我也不是叫他结婚，也不是叫他不结婚，叫他了解这个字的意思，了解这桩事情的意思。这个结而不婚呢，那就行啊。所以你看我们中国古时候，婚礼一定太阳落山之后举行。没有在光天化日之下结婚的，没有这个道理。你们去读古礼，去读礼器，是在夜晚呢，举行婚礼是在夜晚，点着灯的时候，不可以在太阳底下。在中国的许许多多东西，非常之美呀，你要读起来的时候真有味道。但是现在都不讲究了，现在礼没有了。礼没有了，就天下大乱了。在中国过去是道德仁义礼，最高的是道，道没有了是德，德没有了讲仁了，仁没有了讲义，义也没有了，那只有用礼来维系了，礼没有了，那就乱了，就乱世了。所以中国文字充满了智慧，性本非相，性确确实实不是相，性能现相，而能现其一切相。心体是空，它作用不空，空而不空吧。此性之所以为真实也。这个体一定现象，一定有作用，但是它现的相呢，相是动的，相是有变化的，所以相啊是虚妄的，性呢是真实的。这个动静也是相对的，也不是绝对的，也就是说动的幅度现在人讲震动，近代的科学家我们不能不佩服他，实在是很聪明。早一代的科学家认为真的有物质存在，他们用分析的方法，就是佛常常在小乘经里面讲的细空观，用分析的方法把物质分析到空，才明了物质是假的，不是真的。过去科学家也用分析的方法，把物质分成分子，分成原子，分成电子，分成粒子，
一直往下分，总以为有一个基本的这个物质存在。现代的科学家进步了，他们的观察证明了没有物质存在。物质的现象是什么呢？波动的现象，光波电波，像波动的现象，从这个里面产生的幻觉绝非实有啊。这个跟这个佛经所讲的越来越接近。这是用科学仪器发现的。那么佛给我们讲的实实在在是一种波动的现象。相宗所说的无明不觉，无明就是波动，所以是一念不觉而有无明，那个一念不觉就是波动，所以心动，动就会现象啊，不动就没有相啊，动就会相啊。那么三细相啊，那个动得很微细，到六粗的时候，那个幅度就大了。那么由此可知，佛为我们说的一弹指六十刹那，一刹那九百生灭，是阿赖耶的三细相。我们现起这个身心这种相，那个动的幅度比三细相里头不晓得超过多少倍呀，没有法子计算了。所以我们感官的世界感觉的好像都是真实的，都不是假的，其实全是虚幻不实的。那么我们看到大乘经上，华严经上毗卢遮那佛的一真法界，华藏世界，无量寿经上讲的西方极乐世界，这叫一真法界。一真法界从哪里来的呢？就是阿赖耶的三细相，换一句话说也是一个延续相，连续的相啊。但是他那个相呢，比我们这个相呢就完全不一样了。我们这个点生灭这个现象太快了，震动的幅度太大了，他那个这幅度很微细，所以你看到那个像永远常住，好像永远不会变。它那个幅度小，动的那个幅度小，这个道理我们不难懂。你比如说我们人跟天要比啊，不要是跟桃李天比吧，桃李天震动的幅度就比我们小，所以他的寿命就长，他们那边人就不容易衰老。忉利天要跟夜摩天比，夜摩天震动的幅度就更小，所以寿命比忉利天长，人比忉利天更年轻，就是这么个道理。你从这个理这个道理呀、
你去观察六道，你去观察十法界，那个事实真相就不难明了了。明白这个道理啊，回过头来再一看，看华藏世界，看西方极乐世界，啊，是一回什么事情，也都能通达了。所以可以从此面大彼面啊，啊，不至于取着一面的，就这一观察，面面都通了，都明了了。啊，这个经文，是故如来说为，说明实相句正显此意。啊，这个经文上这一句就是显示这个深意啊。啊，这个意思的确非常深，非常广。啊，我们从这里去领会啊，实在讲能说得出来，太有限。啊，说出这一点呢，帮助大家了，去看，去观察，啊，帮助大家了去体会，面面体会，啊，就是在这个一个人一生当中，啊，这是最容易比较出来的，啊，我们几个人常常在一起的。有些人很容易衰老，两年没见面呢老很多，有人呢就很不容易衰老，啊，特别是我们一些同学们在一起，啊，常常见面的，你仔细再去研究原因是什么呢？愚啊，心地的清净烦恼有关系，烦恼多的人就容易衰老，烦恼少一点的人就不容易衰老。烦恼啊，就是震动那个波啊，烦恼的幅度很大了，心清净啊，它震动的就比较轻啊，没有别的道理啊。你要真的明白这个，你修清净心啊，让你的心这个振动幅度尽量低，尽量缓慢，那你就延年益寿了。不要吃补东西啊，那个补东西是骗人的啊，没有那回事情啊，啊，那个价钱那么高，你的口袋的钞票都被人骗跑掉了，是，不是有效的，真正有效，清净心，少烦少恼，啊，必须要晓得，烦恼不能解决问题，我有好多事情不能不烦呐，那是傻瓜，你烦能解决问题吗？啊，果然解决问题，那你那个烦是正确的，烦解决不了问题。什么能解决问题？心清净解决问题，清净心生智慧，智慧才能解决问题啊！啊，烦恼妄想分别执着怎能解决问题？事法尚且如此，那么学佛你就晓得了，你要用妄想分别执着来学佛，你永远不会开悟啊，你永远得不到功夫成片啊，啊，一定要把妄想分别执着通通放下，让心恢复到清净，这个佛法一看一听就明了了，就通达了啊，从这一面就透过那一面，面面都通了，那意思都明了了。啊，所以归根结底，清净心重要。啊，《金刚经》上告诉我们：“应无所住，无住清净心就生起来了。”啊，
而行布施，那就是用清净心来应付啊一切的事情啊。而行布施就是这个意思，用清净心生活，用清净心工作，用清净心待人接物啊，那叫二行布施。好，今天时间到了啊。